我的中国朋友，大家好！我今天超级开心，因为我今天来到了宁波，然后遇到了两个朋友 ，Peter、Victoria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们两个在宁波住了很长时间，所以我想问你们，如果旅游者过来宁波，你们非常强烈推荐的好吃的地方在哪？东隅夜市。没错，那里真的很好吃。Sounds great. So 我们要去那边吃好吃的东西，但是我只有100块钱，所以我们在宁波花100块钱吃什么？所以我们现在看看我们去那边能吃好吃的东西吗？赶快带我们去那边吃好吃的东西吗 Let's go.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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Kitty, Coco, money, Coco, Kitty, money, Coco, Kitty, money, Coco, Kitty, money, Coco, money, Coco, Kitty, money, Coco. 我想吃蚵仔煎，是什么东西？一种海鲜。哦，海鲜。OK。海鲜。特别的小吃。我很少吃那个海鲜，但是今天为了你们两个，我吃海鲜。 Let's go. Let's go. 先找个座位。先找座位。我推荐这个。哦，是这个，好吧？这个地方叫蚵仔煎，多少钱一个18块。？18块，好吧？我要一个。OK。谢谢。5月15。好的。还有这个，半苏里嫩吃了这个是鸡块吗？盐酥鸡。盐酥鸡。这种。快来品尝吧。哦，这是。等一下。一份多少钱？16块。好吧，要一份。好的，我给你现金。不要错过，台湾人回味无穷。 Thank you。不吃不知道，一吃很久我没有见到这个，很久我们没有见到钞票，今天见到了。你们还想吃什么东西呢？你想吃什么东西？我们刚刚点了你喜欢的，你推荐的是什么东西？烤生蚝跟臭豆腐都还可以。臭豆腐不好吃，他们说那个。我想吃臭豆腐，我没吃过，我从来没吃过。我知道很臭。必须试。好的，我们试试臭豆腐。非常臭吗？非常臭。还可以。老板，一份多少钱？15块。15块。好吧，来一份。谢谢。1块、2块、3块、4块、5块、10块，好尴尬。我有现金。可以。来。好，谢谢。真的感觉太尴尬。真不错。我们不要告诉他们要放多少辣椒吗？他会问。他应该会问你要不要辣。你推荐的，所以你告诉他们我们要怎么吃。好，你要辣椒吗？不要辣椒。你喜欢什么样的？你们？这样可以。可以讲。我推荐一个好吃的，就是烤生蚝。烤生蚝好吃。你们吃过吗？吃过，但是没有在这里吃过。那我们在这里看看，我们尝试他们的味道，好吗？好呀。这个怎么卖一份20。20，一份20，好吧？要一份。要不要辣椒？要。你们喜欢辣椒吗？要辣椒。要辣椒。我们现在剩了51块，1块也有的，好吧？我有现金可以吗？可以。谢谢。应该好吃吗？不好吃不收钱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不好。哎呀。我也是一份嘛。来一份生蚝好了。稍等一下嘿。好的。我这个先装给。就是这个，像这边的章鱼小丸子是他们这边的特色，再点2个。是全宁波最好吃的章鱼小丸子。哦，是这个吗？对的。
这个好像是我吃过，就是日本做的。那个好，那我们点吧。好。老板，一份多少钱？15块，好不好？我要一份。15块，再没钱了，现在有31块。哦、thank you。就原来。我们还省了16块，那怎么花光呢？我们吃大肠包小肠。什么东西我不知道，我们没卖那个甜的东西。要。我们吃辣的，但是没卖甜的东西。这个是猪肉，不能吃猪肉。对，猪肉。你要吃甜的这个。这个是冰激凌，咳嗽。啊，吃榴莲吗？榴莲太丑。太丑了。我有很多问题。年糕。这个银糕是辣的，不是甜的。甜的我们买你们的啤酒。可以。对，这个也可以买。可是你不喝酒。但是你们喝呢？不吃好歹。水果捞酸。水果买吧，好吧。好的。你要大碗小碗？你来吧。好吧。你有不吃甜的东西我喜欢水果就是。你喜欢什么水果？还有这个也放。放随便放。但是看看16块。OK。不要吧。大概吃多少？对，酸奶，大哥，酸奶它不能超过。超过了没关系。这个吗？这是草莓味的酸奶。你要什么味的酸奶？可以，随便。哦。现在多少钱了？16元。16 OK， 刚刚好16块。现在我们花光了100块。花光了100块。那我们赶快要去吃。Let's go。好开心，花光了100块钱，然后买了很多东西。那现在我们给你们看看我们买了什么东西。老板，我钱先付了吧。好烫。我不喝酒。不喝酒。你们喝，我喝饮料吧。OK。我觉得豆腐好臭。好臭啊！吃啊！好吃吗？好了。好吃。你们经常过来这里吃吗？我第一次来。第一次来吗？你呢？第3次。你第一次来？但是网上都说这儿很好吃，你有用过小红书吗？对，我有。为什么推荐的这里？啊。我看过很多次，但我没来过。这个吃一下。好喝吗？辣，然后也有那个里面 ginger 章鱼小丸子，我们尝试一下怎么样？一个吃吗？好吃。Nice。好。超好吃章鱼小丸子。这边晚上人还蛮多的。对啊。现在都几点了？8点多呀。因为这边就是夜市，就应该在晚餐时间之后再过来。Night Mark。对。我们是说蚵仔煎，这个里面有鸡蛋，青菜，然后蚵仔，还有这个淀粉，他们一起放的。我们吃吃，这是我第一次吃的，怎么吃？我直接吃，吃。甜甜的。甜的，不错。
我也推荐你们来这里试试这个菜，这道菜。你们吃过很臭的臭豆腐吗？吃过，我吃过那种3公里外都可以闻得到的那种臭豆腐。真的吗？我们家楼下就有，已经开了10几年了。我每天放学回家都要吃。你吃过榴莲吗？榴莲吃过，然后我决定了，我永远不会再吃。但我觉得很好吃。女生可能都喜欢吃臭臭的东西。也不是很多女生喜欢臭豆腐，泰国人喜欢，因为是泰国的一个特色。嗯哼。你在巴基斯坦一般都吃什么？巴基斯坦人特别喜欢吃芒果。哦，我也喜欢吃芒果。我们的芒果会这么大，特别甜哦，特别喜欢。这个是盐酥鸡，是泰国的一个特色，然后它的味道真的不一样，就是我们平常就是吃的那个鸡块，它的味道不一样。没有打算给你，我只是在蓄力。好吃，这腰软。喜欢吃水果吗？超级好吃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要离开宁波，所以我非常不开心。还有一件事情，我要离开我的那么好的朋友，他们今天陪我过来这里吃那么多好吃的东西，所以你们记得关注我。1键3连，爱你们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